一片大海，两个城市，牵起三个无同款命运的查甫人。一个是伫个酒吧走跳，专门赚查甫人酒钱的酒吧女柯敏；一个是自细汉就对老爸是个去走江湖赚食的王乐仙，王乐仙。一个是自细汉就互人带去做新妇仔囝，一世人拢甲红婿当作是天的好媳妇张玉琴。因伫高雄基丁这个所在熟悉，虽然无血缘的关系，不过因的感情却比亲姊妹啊搁较亲。我哪会当跟你斗三工的时阵吼，你都爱靠你家己，啊，不过唔通袂记哦，你有安只头壳。面对生活的难关、命运的挑战，不肯认输的查某人，因会安怎创造出属于家己的美丽人生？台视六十周年大戏《美丽人生》。哦，